喂，姐，你正啥子？还没吃饭噻。那个，等会儿我们走你家来。那个江苏是感冒了几天了，我去，这边看了几个医生都不得行。鼻子还流得很，然后那个有点儿咳，娃儿整的蔫巴的了。我把他带到这边来看一下。你不管我吃了饭的。你不管我们。那我弄了，我们要2个小时左右才弄，到时候我弄了给你打电话啊。好嘛。你记不记得我们喊人家哈？人家呢？大家在那里喊人家，人家都高了，想喊人家，喊人家嘛？现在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蒋。前面呢，小孩在家里面感冒了，看了几个医生呢，他那个流鼻涕和咳嗽的症状呢，一点都没有减少。昨天晚上呢，我连夜就把他带到攀枝花这边来看一下。这个医院刚刚搬迁，我们都才刚刚找到。走，我们戴上口罩进去了。谢谢。有点烫哈。好。虾面面。吃点油油。不吃。不吃油油要补还不好的嘛。他要自己吃，你等他自己吃。等一下，爸爸把药冲好了再到。这边检查出来是支气管炎，怪求不得。那边医生就按照那个感冒后到流鼻子的药检测，我们别让他吃那么多天油吧。好。后头给你说。我们吃了油回家了哈。那这个油有茶血。再吃点点。走。我回家了。走人。来，跟到妈妈走了。这还有滴点儿，还有滴点儿。给他吃。爸爸吃了。我回家找奶奶去了哈。哎呀，还要不忙嘛？我万一办不完呢？我这点油吃，我爸爸带你上去吃，爸爸带你上去转好不好？我晨好没有啊？我晨去攀枝花看病病。人家去找猪找奶奶了，好不好？那要整啥子呢？还想说啥？奶奶都欠你了。奶奶说的，我猪捡油吃了好没有？他说要看下猪了，好不好？那晨好了，我当年给奶奶说，晨吃了油就好了。我睡一会儿，你开困了你喊我呗。